台湾地区推行消除脏乱，从元月一号起开始劝导和宣传，到今天结束，明天起将根据废弃物清理法严格执行，加重处罚。政府是希望以重罚来改正一部分人生活上的坏习惯，譬如随地吐痰、抛弃纸屑、抛弃烟蒂、口香糖或者是瓜果皮盒，明天起一律罚新台币600元。喜欢吃槟榔的人也不可以随地乱吐渣汁，以免受罚。对一般工商住户来说，每一户都应该有一个有盖的垃圾桶，经常保持清洁完成。每天上午8点钟以前，应该清扫户外4周2公尺以内的地区。每家的垃圾应该在垃圾车到达的时候拿出来倒入垃圾车内，不可以提前放在门口或者是路边等待垃圾车的到来，这样也是违反废弃物处理法的，也要罚600元。今天已经有人在清理属于自己的骑楼或者是人行道，但是也有的小贩仍然在骑楼里面大做生意，从明天起将会被处罚新台币600元。目前有人利用骑楼人行道修理机车，或者是在路旁冲洗汽车，明天起将加以取缔，同时也要处罚新台币600元。由于我国的经济繁荣，各项新的工程不断地在施工，有很多施工单位不顾附近环境的整洁，明天起只要是施工单位污染了工地以外的环境，一律要重罚新台币600元。台北市环境清洁处调派了83位分队长以上的人员担任稽查员，明天起要佩戴稽查证执行勤务，最主要的当然是靠行政警察和卫生警察的力量，他们这次都将以坚定而严正的立场来执行任务。被罚的人受到高罚单以后，一个星期之内就要缴纳罚款，逾期未缴纳的将移送法院强制执行。户外在路旁、屋外曝晒或者是堆置有碍卫生整洁的废弃物，任意倾倒脏水、冷气机滴水，或者是在公寓走廊、阳台、通道、公共处所饲养鸡鸭狗等家禽家畜的，或者是纵使家禽家畜在道路上便溺的，都要处罚新台币600元。总之，政府这次推行消除脏乱是有决心、有恒心的，希望大家都能够养成良好的生活习惯，共同使台湾成为美丽干净的地区。